康熙早期柚子肥厚，呈现鸭蛋清，质料发色深沉晦暗，和顺治青花差不多。康熙中期为粉白柚、姜白柚，使用云南的著名料，成色鲜蓝清脆，俗称翠毛蓝。青花分水，墨分五色，非常立体。康熙晚期是青白柚、亮青柚，青花由浓艳清脆转为浅淡晦暗，有的成色不稳，会出现晕散现象。